是对合同有什么疑问吗？我现在不能签约。来，你们先到人事部去报道吧。啊，谢谢唐总监，谢谢唐总监。3000人来应聘，最后选择了你们3位。既然通过了，而且你也坐在这儿了，就应该要履行下一步签约。职场不是儿戏，做人应该有最起码的契约精神。我现在不签约，不代表我不遵守契约精神。恰恰相反，我非常重视。请解释一下。我还不了解你们的团队，假设你们的团队能力不足，或者正在走一条不正确的道路，我觉得我没必要在这儿浪费时间。我想你们看中我，也是因为我面试中的表现，和我24岁就拿到了博士文凭。可是你有没有想过，为什么我能拿到博士文凭？那是因为我不会在没有意义的事情上浪费我的时间。我想你在应聘之前，应该已经了解，我们江车集团是国内首屈一指的机车研制企业。但我听说，国内有些企业是养老混日子的地方，机构冗余，人浮于事，关系复杂。我是想多观察一下而已。你说的这种情况呢，应该是属于个别的存在。但是请你相信，我们江车集团绝对是国内优秀的企业。我相信，但是我更相信自己眼睛看到的。你挺有个性。良禽择木而栖，双向选择。刚才那个糖果真是有点狂啊！刚开始面试的时候，我觉得他特别聪明。唉，聪明的人有很多，但是像她这样一个女孩这么狂，真有点夸张。刚上大学的时候，我就梦想着能来江车。现在我终于来了，心里感觉平静了很多。离开校园生活，你就不会有点惆怅吗？相约10年一聚，然后就挥手作别了。惆怅倒是有一点，但很快就烟消云散了。毕竟又不是见不到了。你倒是洒脱，我就不行了。女朋友哭的呀，我都烦了。她觉得我要把她给甩了，搞笑不？你有女朋友啊？啊，那不是很正常吗？上大学时候谈的恋爱？是啊，我跟她是大学同学。行啊你，边读书边就把恋爱给谈了。哎，你大学4年就没谈过恋爱吗？我没有。哎，大学那么忙，光顾着学习了，谁有时间找女朋友啊？林工好。陈烨。
年记者，你今天有时间吗？我请你吃个饭。您竟然主动请我吃饭，难道从来没有男人想过要请你吃饭吗？想请我吃饭的能排你们江车围一圈儿，我懒得去吧。那为什么你在接到我邀请的时候会如此惊讶？因为是你呀，只不过这一天来的比我想象的早了一点。难道你就不怕我跟其他想要请你吃饭的男人一样，对你是有所求？你看你，没劲。放心吧，我今天找你不是公事。我有公事儿。尊敬的谭总监，想采访你一下，请问你身为江车最年轻的领队，你对你谭木头的称号有什么想法？你是不是也觉得谭木头这光荣称号真的很适合我？不，我真的就这么像个木头吗？你看过我在故宫修文物吗？看过一点。那里面讲啊，其实中国人对木头有着很悠久的情感。几千年以来，其实中国人一直在用木头建造家园，生活在树木旁，住在木房子里，用木桌子吃饭，栖身从木开始，用树木造纸，用树木刻板印刷，塑造一个个可塑之才。但是我的这个绰号，好像不是这层意思。你这个外号是从什么时候开始起的？哦，这大概是在我父母去世之前吧。我小时候睡觉总是很奇怪，总是直直地躺在床上一动不动。所以那个时候，我妈妈就跟我开玩笑，给我起了个绰号，叫小木头。但是我记得，在我父母去世以后很长的一段时间，我真的就活得像个木头。这可能就是这个绰号带给我的神奇力量吧。木头被叫的多了，可能真的就成了木头。但那个时候其实没有人知道，我已经是一个不完整的木头了。对不起啊，我不是有意让你想起这些的。没关系。其实我也从来没有跟别人提起过这些事情。没关系啊，我觉得你说这些特别真实。谢谢你跟我说这些，我喜欢听你说话。啊，不是，我是说，我喜欢跟你说话。也不是，就是，挺好的。其实我今天来找你，只是想请教你一件事情，是关于真一的。你知道，我和真一还有李岩峰，我们三个是一起长大的，我就像是他们的大哥哥一样。我之前也跟你说过，真一说他喜欢我。但是李岩峰其实也喜欢他，所以其实今天下午我在厂区看到他们两个人走在一前一后，我觉得他们挺般配的。对不起啊，说话有点语无伦次。在很小的时候，真一就依赖我。你知道那种被依赖的感觉，
其实很奇妙，很神奇，因为那个时候能够感觉到自己可以成为一个强大的人，所以从那时起我就下定决心，不管以后怎么样，我都要尽力的保护好真一。也正是因为有他们在小时候热热闹闹的围在我身边，那段难熬的日子让我好像变得也没有那么难。你知道我在感情上面特别迟钝，所以我一直没有察觉到真一对我的感情，也不知道李岩峰喜欢林真一，所以现在的情况真的让我很惶恐。我很害怕处理不好这段关系，伤害到他们。不会，你看上去迟钝，但其实你比所有人都温柔。你原本一直封闭你自己，却为了让我理解你的想法，不惜揭开自己的伤疤，来让我帮你找到不伤害他的办法。其实我是想，请你基于一个女孩子的角度，来告诉我应该怎么做。比爱情少一点，比亲情又多一点。现在你对于林真一，应该就是这种情感。比爱情少，比亲情多。我打了份报告，把数字的原因都解释清楚，你看了吧？没什么好争的，我已经说明白了。没有什么事情的话，你就先出去吧。喂，老林。是这样啊，你们江车的那个订单呢，我和傅，我们赶了好几个晚上，终于干完了啊！你们得来验收啊！什么江车订单？就是李岩峰给我们的那个订单呢。哎呀，别电话里说了，你叫上李岩峰，一起来趟工作室，咱们也得聊聊费用问题啦。挂了啊！你让我爸干什么了？没让干什么呀？算了，你跟我走一趟吧。哎，对了，看到没有，老爷子心血来潮弄了这么一个照片墙，哈哈。这张照片太珍贵了，你知道哪年拍的吗？之前我外公跟我说过，这是1949年8月4日，江州和平解放，解放军军管小组入驻江州机场，而那个时候我外公也参与了研究恢复生产的方案。那时候啊，技术骨干、技术工人还不到100人，设备啊、材料啊，什么都缺。对白中西白的店给拆走了，但是呢，为了赶时间、抢速度啊，工人们夜以继日啊，是吧？想尽了一切办法。那时候那个难呐，就这样，2月的功夫，还愣是窜出一台新机车来。所以真的很难想象，跟那时候的情况相比，现在的困难真不算什么。
看到你外公的照片，就看到了他的一生啊。在我很小的时候，我外公经常说，他是江车人，他要一辈子为中国的轨道交通事业奉献。你外公做到了，中国轨道事业提速，那真不是一代人的事儿，那是一代一代的传承。那传承是什么？是设备？不是。是技术？不是。是精神和信仰。哎，老师，建业来了。哎，最近江车做得不错啊，海外事业的路子是越搞越好了。是，路子是宽了，问题也来了，这我还得跟您请教啊。我正好做了一副棋盘，哎，咱们试试手。好。来。哎呀，老师，您还会下国际象棋？我琢磨着玩，荆州下的比我好啊。你们两个说说，中国象棋和国际象棋有什么异同啊？要把这个楚河汉界拿开，那就是一个8×8的方格棋盘啊，跟这个国际棋盘几乎一样。你说的是同，荆州再说说异。其实单从棋盘上来看，都体现了古人占地为王的战争意识。但是直接从棋盘上能看出，中西方在战争对峙上这个观念是完全不一样的。我们中国象棋的棋子是落在这个交叉点上，通过运行线路来与对方进行交锋。以我个人的观点来看呢，这就体现了我们中国人的运筹帷幄和游刃有余的作战风格。而说到这个国际象棋，更多的是面与面之间的对峙，一马平川，连中间的界河都没有。这体现了西方古战场满盘皆兵的作战理念。要把中国象棋做到国际棋盘上，那就要面对全新的战场，面对全新的游戏规则。光把棋子放过去，还得按人家的规矩玩啊，那是肯定不行的。如果你能把自己的经纬嵌入到国际棋盘之上，那就会下一盘很大的棋。将军，输了。这盘棋下的不错，你说呢，荆州？你们刚刚说的是棋，但是下的是决心。我们中国轨道交通事业要想走向世界，就要以我们中国的标准走出去，对吗？好，有进步。几位大工程师，吃水果啊！严峰啊，谢谢你给我们工作室拉来了第一个订单啊！这凤呢，他也不知道你什么时候要，熬了好几个晚上就给你赶出来了，也不跟你要加班费了，相信你也不会亏待我们的，是不是？他说的都是真的吗？放！什么情况啊？李岩峰给 Ford 的那些资料，是我们江车已经完成了的项目。小胖子，你逗我们玩呢？林叔，你听我解释，我当时真就想着，工作室设备不全，就那么几台电脑，我就想先拿点资料试试手。我当时是没说清楚，让你误会了，对不起，林叔。
白高兴了，还以为赚钱了呢。哎，不，给我解释。亲兄弟，明算账。上面账目已经写得很清楚了，白纸黑字。工作室成立之时，本人投入资金100万美金，林叔投入50万，后因资金链断裂，无法存续下去，更因朋友的欺骗，导致耗时数日的研究成果1分钱都还不来。现在已经经营不下去了，只得关闭。而这个朋友，就是你李岩峰。听我说，我一定会想办法帮你解决这个问题，好吗？我累了，不玩了，我回国了。父，你回国，你爸会打断你的腿的。我这样了，断条腿做什么？你说，我回去。父。消气消气。父，站住！我们不是没有退路，我们设备还在，可以去接真正的业务。再说你这样回去，你觉得你爸愿意看到吗？我爸一直都看不上我，觉得我什么都干不好。是我承认，为了逃婚离家出走这事儿特幼稚，我知道，但我为什么呀？我背井离乡来到这儿，我就是为了做出点成绩，证明给他看他儿子不是吃干饭的。但是现在我搞砸了，你说我是不是特失败？我好像也没脸回去了。富儿要是走了，工作室也倒闭了，这怎么这么快就失败了？我那些老同学、老同事非得笑话死我不可。现在着急也没什么用，就看看李岩峰能不能把富劝回来吧。只能这样了。富是个好小伙子，他不应该走。对不起，是我不好，我当时真没想那么多。但算了，不说了。这样，先跟我回去，你继续留在这儿，其他的我来想办法。喂？什么？我妈住院了？你们不是又骗我吧？我妈刚刚不还在晒她新买的包呢吗？行了，你甭劝我了，我肯定不回去。真有意思，这帮人3天2头编故事骗我回去，有劲吗？那不走了吧？我改主意了，我不能丢下林叔一个人。
怎么都这个点了还没睡？睡了。这不是你给我打电话把我吵醒了吗？我没别的事儿。你给爸妈送生活费了没有？送了。这事儿我怎么能忘呢？真是，你说你那边那么忙，还总担心这事儿。我知道你忙，有空呢还得多去看看儿子。哎，他现在怎么样？挺好的，他跟妈都挺好的。我每个礼拜都会过去看他们。你那边还好吧？我这边赶工期，不和你聊了啊。妈，这么晚给您打电话，吵着您睡觉了吧？我没事儿，我就突然想起来，这礼拜一直忙忘了回去了，也没跟您说一声。啊，我呀，给您转了5000块钱。啊，哎，妈，我下礼拜我肯定回去看您跟阳光。啊，我挺好的。行吗？没别的事儿，您赶快休息吧。哎，傍晚。我都饿了。干什么呢？你发现没？有人一直在盯着我们看呢。谁啊？哎呀，你别一直直勾勾的盯着他看，他会害羞的。谁在看你啊？你怎么知道有人在看啊？我有感觉呗。哎，我有一个东西你没有，女人的第六感。哎，你说像他这样闷闷的，我是不是得想点什么东西鼓励鼓励他呀？吴江河，你干嘛？这是他，你故意的是不是啊？彤彤喜欢江河。林公，林公，你找我？对啊，你在那儿干嘛呢？哦，我刚才跟同事聊聊咱们江车的情况。你好。今天天气挺好的哈。哦。吃了没？吃了，我刚才跟罗非一块儿吃的。那要不要再一块吃点呗？啊，不了吧？林公，你找我有什么事儿吗？你没什么事儿的话，那我就先走了。走吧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哎呀，你不是不喜欢这型的吗？你不是说我们工厂的男生都太木讷了，一点都不浪漫。懂什么呀？像他这样多好呀，多可爱呀！我跟你讲，有些男的就会跟你嬉皮笑脸的，真正碰着点什么事儿，他就稀里糊涂的给你糊弄过去了，说些什么甜言蜜语的话哄你开心。我跟你说，这种男的可千万不能相信。是呢，像他这种多好呀，你知道吗？他就像那种不懂得拐弯的乖乖羊，这样才最真诚、最踏实。也是。你说，有的人吧，虽然话说的好听，可永远都不知道事情的重点在哪儿。干嘛呢？食堂在那边。
干什么？害羞啊？人事部是吧？我看了这个唐果的简历，他之后再也没有来公司报道是吧？好。向上延伸，去保持呼吸的平稳均匀。去感受整个身体的稳定，双腿的力度。将我们的意识别练了。你是印度来的老师吗？这分明就是骗人的。你看你们在干什么？没想到，一直说要节约一切时间来做有用事情的唐果博士，竟然还会去学瑜伽。没想到看起来像个老古董的人也会扶持人。我去学静态瑜伽，是想通过静态瑜伽让自己的神志集中，找到思维更加清晰的方式。这样我在研究复杂课题的时候，就能提高工作效率和工作能力，还能工作后让大脑休息。可是你去的那个瑜伽工作室，只会教你形体上的动作。他们是奸商，骗我说是印度归来的瑜伽大师，专修静态瑜伽，结果就是拿催眠曲糊弄我。我有一点想得不太明白，你说你年纪轻轻就这么拼，是为了什么呢？2块钱买2个包子。好。哎，对了，那个卖包子的大妈，你猜在我们聊天这段时间里，她卖了多少个包子？8个。2块钱我拿回去啊。哦，这什么？你神了！你真的是天才。没错，你的确有过人的智慧，但这是老天赋予你的财富。可你有没有想过，到目前为止，你有没有做出过一件让你获得强烈满足感的事情？你看，就像那位大妈，她每天都在重复做一样事情，来赚取养家糊口的钱。对她来说，可能都已经淡然无味，越来越机械化。反倒是她偶尔从顾客那里获得微笑或者赞美的时候，我相信她当时的满足感一定非常强烈。甚至从那一刻起，她对生活、对人生有了更强大的动力。所以我认为，你的才智应该用在更加对的地方。我在江车等你。来，各位停一下手头上的工作。
我来给大家介绍一下，我叫糖果，新来的。是新来的。那糖果，要不你就坐这儿吧。我要坐那。行，那大家继续工作吧。叶公，这位你见过了吧？叶公您好，欢迎你。那就麻烦叶公以后好好带带唐公。放心吧，我不需要别人带我。啊，没什么。果然是李岩峰二号，特别聪明，但性格有点怪。面试完不签约，还说要考察江车，这脾气你得多担待了。厉害了。啊，就是苦了你了。我知道，老规矩嘛，将知识转化为实实在在的生产力，为咱们江车做出贡献。原来的项目有条不紊的进行着，看着年轻人敢拼敢打那个劲头，你就没点感触？感触，当然有感触了。我不是否认自主研发，自主研发是必由之路。但是，在这个时间点，自主研发好像对云来项目的推进速度没有起到什么作用。我们谁也没办法确定时间，在哪个时间是最合适。允许有试错的过程。摸着石头过河，兴许就过去了。那万一要过不去怎么办？喂，我是李建业。兰溪城铁脱轨？脱轨？目前情况怎么样？情况比较紧急，请放心，我们江车会以最快的速度解决。是不是最早的那批莱恩锡的事情？那个夏秘书，你马上通知王总工、林真一到会议室开会，我马上就过去。年姐，出事了，城铁脱轨。什么时候？在哪儿？莱恩锡。国外啊？对，莱恩锡的富士集团。富士集团，就是进口江车集团机车的那个。对。年姐，你看，网上的报道都已经出来了，富士集团就是从江车集团进口的机车。准备一下，马上跟进报道。好。凤，出事了！莱恩锡的城轨出事了！哎呀，莱恩锡的城铁机车脱轨了，这网上都爆炸了。你是不是得回家看看他？